Reci im da hvataju polugu na ramenu, razumeš? Jer ako im to ne prevedeš još 10 puta, mene će da udavi. Znači, poluga se hvata na ramenu i da, prevodi. 要想让我尊重你，你得先学会尊重别人。冤枉我的事儿，我他妈永远不能承认。没收我的东西，我他妈都不要了。跟别人都没事儿，我跟你只有仇恨。你呀，上课忘了词儿，就说是让我气的。你扔了我的书包，这事儿我永远记着。对你有偏见，是因为我没换过座位。一年四季挨着垃圾桶，说话能不脏吗？黑板上的裂缝儿就是我砸的。你喝的每口水里他妈都有我的吐沫。整天没事儿干，就会趴小窗户偷看。我就盼你救我出气，然后让我滚蛋。找不着凶手的逼事儿都往我头上安。一年攒了一堆检查，还给我处分通知单。你说你为人师表，出血样本就随地吐痰，就会舔着个逼脸给我爸打电话。你不要脸，无能的表现。你要什么都行，别碰我 CD 机，你妈了个逼！我就上课听歌，我乐意。我就上语文课写数学作业，作业本上画个大鸡巴，纯为了发泄。只有高年级小姐姐进入我的世界，我才知道什么叫温柔和体贴。知道你是年级组长，给你留点面子。全办公室的老师都知道你呀是一骗子，人家都坐板凳，你呀非得垫一片子。明明开卷考试说我作弊，撕了我的卷子，瞧你丫那操性！接着更年期跟我蛋逼，回家操自己吧，操自己。我在学校外面干的都是你丫不敢想的。上课2分钟，我接个下茬堵了你的嗓子。我的作业从来不犯，全他妈是2分。其实除了体育老师都是狗娘养的。当年挖苦我的话，现在全都还你。不是我小心眼儿，是你根本不讲理。我讲的段子当时全学校都流行，你说的笑话只能逗乐你自己。周末弄补习班就是为了骗钱吧，罚我站着听讲，我就当锻炼身体。说我写的作文没味儿，还不如放屁。跟流氓打架冲在前面，因为我讲义气。其实好多好老师值得你去学习，人家比你牛逼多了，也没犯人不理。讲课就讲课，别胡逼。学生花钱上学不是来这儿看您抽风发脾气。对我好的老师，我发自内心的尊重。因此代表全体同学向你们表示致敬。我听说你得了病，更年期性骚动，我比你狠多了，会语综合症。咱俩都说中文，说的也不是一水平。你们都快被我气疯了，我还是那么冷静。你儿子托我爸找工作是吧？不可能，操，他是我爸，老陈他向着我。记着，多管闲事多吃屁，少管闲事少拉稀。你呀这个变态，收礼的时候你笑得很灿烂啊！